有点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是这礼拜才刚通过的。那个我之前会选择这边的话，是主要是因为朋友介绍，因为刚好有一份工作刚接触一个工作，那比较轻松的。然后想说趁着比较有空的时候来考虑证照好了，因为我的工作其实跟 PM 比较有相关，虽然我不是 PM，但是我会常需要跟 PM 合作，所以我想说那就来报这个证照好了。那整个报名其实我也没花太多时间，因为刚好我朋友是半年前在这边考过的，那我就问他，因为网络上其实很多说实在话我也懒得去找那些资料，因为你等于自己要去找口碑，要自己去研究，那我比较没有这么勤劳，我就直接问朋友，然后就决定我来这边。我想说看他半年前考过，那至少有问题的时候还可以问他，甚至他还有记忆的时候。那来报的时候，那时候发现突然上了这一串，因为刚好卡在第四跟第5个中间，然后刚好换了一个版本。那想说算了，既然都来了，就认命吧。那上课的话，因为就已经确定自己要来了，那就只好认命的上课。那我觉得上课的方式真的还不错，因为至少录音。那各位如果忘记的时候，可以回家来看影片啊。因为每个人的读书方式不一样。那我的方式是我比较懒得背那些记性内容好，我会比较用联想跟关联性，因为毕竟我在电子产业换了4家公司，然后大中小公司都待过，所以它的流程会跟我的工作有一点类似，只是说不能适应是名词上会不太一样，因为你可能知道事物是什么，那书上的名词你要去跟它做一个联想。那对我来讲，这联想是有点头痛啦，因为如果是我 scope 我要去联想到实物上，一时也没办法想得起来，那就自己想办法嘛，自己想办法去做联想，这样真的是可以减少你背的时间啦。因为硬要背其实还蛮吃力的，因为要背的东西，如果真的要背真的是太多了，那不如用关联性方式去联想会比较好。那这边有好处就是说，老师会用实物的经验来讲解，那这样会更加速你去联想这些东西。那接下来另外一点就是说，我运气是比较好啦，因为算是说我是第5版的第一批考生，但是因为刚好这礼拜考，上礼拜放了4天连假，所以运气非常好，就刻意挑进这礼拜去考，因为4天连假就加一个 OK 的列数，就我之前比较混。然后呢，4天就是熬夜把它 K 完，到礼拜1直接去杀去考场资料直接考。那进去考的时候，其实因为这边的话，虽然一开始我们有上机考，在家里上机考，然后也有在这边补习班，在补习班有没有考？但说实话，你自己真的进考场的时候，那个感觉不太一样，其实有点恐怖。那我一进去的时候，让那个4个小时考200题，一开始的时候就先紧张，然后一开始前面大概20题全部看错。然后呢，计算题不好意思，我计算题有遇到特别多题，总共加起来20题。因为我会知道大概20题，是因为我把计算题留在最后算。那反正他要给你纸嘛，我就先把题号记起来，那我再算一算，大概快20题。然后我就赶快把秒杀题全部做完，然后把剩下时间用来做计算跟review的动作。然后大概花了2个多小时把全部的题目做完之后，重新回去review才发现，因为我前面半个小时太紧张了，前面几乎一半以上都是写错。所以请各位秒杀题要记住，赶快把它秒杀掉，让后面留一点时间。那这大概是我这礼拜的经验。那另外一点就是说，好处是说之前先去考的已经有些提供一些考题，其实这些还蛮帮助还蛮大，因为其实我遇到99%全部都出来。那这大概是我这段时间的经验。那同学有没有什么要跟他请教？所以是说，考古题命中率很高。至少这一批考古题命中，因为我是第一次就第1个礼拜就去考的，我这一个题是已经有2、3个先去考，然后有些做一些题型的东西出来。那我就想说会再考这些题目的几率还蛮高的，然后就是最后进考场的那个几个小时我就 OK 这些东西。那后来发现其实真的几乎都中，我印象中只有一题没出。所以打算来1级。所以是考考古。它下面是英文，然后上面是中文，但是你选的时候是选下面的英文。所以你要看中英文都可以。对，但是其实建议一定要看英文啊，因为有时候英文意思会跟翻英文意思会不太一样。那如果是说在电子产业的话，常做的话，其实一定要英文，因为电子产业很多里面会写到英文，那
跟无版主要是差在哪边？差在哪边哦？其实我进考场的时候，我根本没有发现太大的差异，因为虽然是说第5版的 stakeholder 直接拉出来，但是我发现我的题目里面 stakeholder 考的不够。没错，因为其实它本来就是在原来的沟通里面，它去强调说利害关系人才是沟通的重点。就是一般我们传统会说，我写了沟通计划，什么沟通计划？我跟客户每2周要开一次会，了解吗？那所以你就写了一个叫沟通计划。但是沟通计划重点是客户愿不愿意跟你开这个会，这是重点。所以他就强调 stakeholder。那这件事情要怎么考？其实不容易考。所以基本上就是，但是偏霸他有告诉你说，这件事情不会只是写了沟通计划就好，而是你要去在乎这利害关系是不是真的是要愿意参与，这才是你重要关系。他提到的是这个观念，那这个观念本来就是实务上正常 PA 就应该懂，所以他其实改版没有影响，他只是加强这个观念。这样懂吗？一开始会觉得改版会很恐怖一件事，后来发现其实根本没有，因为你根本无法发现题目里面4版5版的差异是什么，因为内容基本上是一样，大同小异。甚至这个版本考的还比较简单，我的感觉了，因为从考古题回来，应该是说他考的基本上涵盖在课程的范围内，几乎都在里面。那为什么这样？因为我后来想过，应该是他改版的时候他比较谨慎，他避免考超出范围，所以几乎都在我们讲义范围。应该，所以书读完应该就 OK 了。考试的话是因为他有自己的一个大题库，然后上机的时候他就认真挑一个200题出来，对，没错。然后就让你考嘛，然后考完了之后，应该就会马上知道有没有过一个。对，你可以问他是不是刺激啊？就是非常刺激啊，就是你按下去的大概等10秒钟起跳，把它空标你把它。那跟我考 SAP 的那个 consultant 一样。一样。你考 SAP 的话，那个不便宜。那好像更贵。那更贵啊！对，这个也是用10万在算。一翻2瞪眼，按下去就只有2个答案啊。如果是fail的答案，就发现400个可以走。所以就是，我想法是觉得说，既然要痛苦，就一直把它痛苦很够。因为你如果这次没有考过之后，你想再痛苦1、2个月去 K 那堆书，那要死就一直怕死吧。我就前天礼拜天晚上几乎是熬夜整晚没睡的 K 它。对，这样没睡就对。反正你辛苦就辛苦那一晚而已嘛。他平常都好像没有认真。对，因为我的模拟考都刚好自己努力。一般我们的模拟考其实判断还蛮准的。对啊，那它是因为后面比较低，要不然我们模拟考其实，你们像平常的模拟考的题目，就是考试真正的题目，它只是过去的考古题，所以你考那个成绩基本上有60%多，其实就可以考试可以过。那只是因为我们是保证班，我们会不许同学考到70%多再去考，那你过的几率几乎是99%以上，除非是太紧张，要不然不会不过。这样理解。所以我们的模拟考卷只要你可以考60%左右，基本上拼1个月一定可以过。那有些同学成绩好的，如果考7、8成，基本上模拟考完当天可能就会过。就是就是平常上课就要先看一下，不要像我到后面在 K 的时候，其实很累，因为你突然发现，感觉上怎么突然变得一堆东西要记，一堆东西要注意，太集中。对，因为那个量很多，所以其实平常看一看会比较好。如果像我算是中后期才开始 K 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，虽然不至于到忘记，但是你会突然发现那个量非常大。考试就是考单。单选才困难，因为它用情境。你用申论题，你还可以稍微瞄一下，还可以碰到，对不对？那他用单选题，用选择题，他模棱两可的时候你很难选。他困难是在于他给你一个模棱两可的答案，那4个答案你选哪个最好？那有没有可能4个都错？有可能。比如说 PM 他可能面临到说那个条件对我极度不好，那有4个不好的条件下，你选哪一个？最不好或最好？但是那个最好的其实还是不好。但是那他就会模拟说，我实务情境就这么差了，那我被迫做什么事？你只去选一个这样，虽然它是不好的答案，但是它是4个里面最好。那这件事对工程师来讲都是一个痛，因为有些工程师他就希望他东西把它写到完美，但他会delay交东西。这是工程师要转换成 PM 第一要件做这事。他很多问题是因为我们在实务上碰到的答案是 A， 实际上要你 B， 你要去写答案是 B， 会不会这样？道德方面，就是某些事实上应该我们常常会得到的那个需要做的比较会做 A 的 step， 不过他答案实际上说在
这样会不会市场有利？那跟上刚可能就有提了，像一般到的题目比较这种，就是你明明知道就是要做非法的事，但是大家就要选合法的事。我就举例嘛，比如说，你去投政府单位的标案，你不小心看到承办人桌上的底标价，所以你该怎么做？第一，告诉你老板底标价多少去投标；第二个，自己组成团队去投标；第三，告诉业主说你的底标价泄露了，处分他，哪一个？还第四个，装作不知道，装作不知道。来，我说实务上，哪一个？举报他，告诉你老板自己投标，当作不知道，哪一个？装死。OK， 那你呢？自己投。OK， 这个生意投了，装不知道。那答案是什么？道德是只要他有利益冲突，应该有揭发，这样懂吗？那你揭发他，那当然你公司以现在的生态，那官方当然会恨透你啊！每次你把它抖出来，你自己偷看到，那你还把它抖出来。当然但是从法律上来讲，公务员在执行业务的过程中，你本来就应该保守住你的文件，应该要机密就要机密，你怎么会让人随便的就看到？所以你本来就应该被处分。但是你真的去捅他，你案子你拿不到，这样理解？好，所以这个就是考试上他要你做这件事情，因为他会考就是道德。好，所以一般同学在道德分数上会垫底，知道吗？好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在紧张的时候会暴露出你的原型。好，人在紧张的时候比较容易呈现他的原型。好，这开玩笑。不过一般大概只有这一个，那其他的基本上理论上的观念，基本上大多都是适用，除非就是你公司的观念上完全是乱序，那当然去哪里都不适用。啊，那你就基本上不用说，理论上东西不适用，应该是说理论上是建议这个方向最好。但是那些条件的假设前提有可能会改变，当它改变的时候，你做法就会变。所以你要学的是这些东西是动态的，是静态的，这才是学 PMP 有用的地方。那如果只是背一个答案，那其实没有用。那题目一变就没办法，那实务上也没办法用。看一下你要问他。我刚刚是听说有录影带可以再复习，是不是？哦，那后面会录影上课时候注意。我们再去再看。我们课程前系列都有e-learning，那一般世界要关e-learning就卖2万块，那保证班是完全是免费送的同学，不限次数，看到你挂为止。这是线上连进来可以上课。对，没错，不限次数。所以不然有时候上课你忘了，那你要复习怎么办？对啊，所以业界很多班级，他说他录取率高，但事实上没有任何这种额外的辅导机制，就不像你上课有办法这样跟上来，不可能。然后你有可能会缺课。那我们的班同时是像最近刚开课，24刚开嘛，那还有第一天只是同学互相介绍，然后基本架构。那礼拜天同步有个班会开，所以我们大概是台北开最完整，就是各个时段都有。所以如果你周日上课缺课，你可以补24缺课，你可以在周日补课，它是同步的。那如果这实体课程你还上不到，新竹、台中、高雄都有同个时期都有课程。那如果还不行，你还有e-learning。那e-learning就是录这个画面，而不是那种翻投影片，不是，它几乎就是完全是上课的状况，只差你没办法举手这样。OK， 那另外我们还是有读书会，每周都有读书会。看有没有什么问题？问一下信程。就是看个人的读书习惯啊，是会一直做笔记的，比较不会去看影片，但是必须确保你手写速会非常快。对，如果你手写速快，都是影片比较好。那我的习惯是因为觉得已经做了一天，因为我上礼拜做了一整天，然后你回家再看一整天影片，其实对我来讲很吃力，我就是马上做笔记。对，所以我的讲义画的密密麻麻，写的很缭乱，这才是对的。所以回去他可以只要加强他，比如说他漏掉的那一段，或不清楚那一段。对，因为你回去的时候，其实像你一天上下来6、7个小时，你回来重新看那6、7个小时，其实我觉得不太对。所以如果是说你有手写速度够快，笔记速度够快，其实我觉得上课时候写一些比较好。对，除非是说你来不及的，你再回去补那一段。那另外一点是它的题目其实都是漏写题，就是前面90%的句子写的跟，但是写的都是废话，但是问题是后面就过不去。对，因为一开始我紧张的时候，其实前面都被那些题型骗，然后后来重新回来 review 的时候，发现其实我前半段因为紧张被骗了，可是还好我还有时间看，所以能遇到秒杀题，我就赶快把秒杀争取到一点时间。在那个答题可以是去 Next。好，我们有线上软体，
但业界我们有一套，但是我们唯一有一套就是完全跟考场是一模一样1:1的，对，应该是一模一样的，对，操作画面一模一样，连题目都是真的，考场是所以不用担心，因为平常你就会练习到了。假设比如说我遇到这一题，我如果现在先不明白的话，我就他给 mark，他可以 mark，之后再来看。对，没错，等一下会介绍一下。所以开始就先把200题先把它构出来。就是不要，可以的秒杀，不要太紧张。我觉得个人就可以放一个配马克一直去查。因为刚刚同学讲说，事实上他200题，他考试是4个小时，他2小时就写完了。所以其实这样我们的学员一般来讲，被我们训练到程度是好，所以他们继续写通常2个小时可以写完第1遍，所以你时间一定是够的，所以你不需要这么紧张，就是正常把它输入看就可以了。反而是他刚才讲一个重点是不要紧张，因为时间是够的。因为他的考试，因为后来统一考试这边考试嘛，那突然有进电脑教授电脑嘛，其实会有点不太一样，我的感受会有点突然有点不太习惯。对，那我的差异是说，我会把我确定不会的东西，我先mark起来，然后我们赶快先处理秒杀，因为你不要浪费太多题目，浪费太多时间在你不会的上面，因为那个题目有时候字很多，对，那你浪费太多时间，其实对后面其实很吃力的。那我宁可先把它mark起来，回来再看，先去做那些秒杀。那这个也是个人的习惯问题。没有发现我mark到3个字了，因为它有时候会模棱两可，它可能你可以明确4个答案里面，很明显就只有A B C D， 你可以确定是 C 跟 D 都不对，但是 A 跟 B 可能会模棱两可难选。这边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他们平常练习的题目，那考试画面基本上就长这样，几乎是一模一样1:1了，有改吗？目前画面有没有改？没有啊，就一样长这样，前一题、下一题做记号、计算机、就长这样。所以我们连考试的画面基本上都跟考场一样。那对，没错。那更厉害，这个画面还是我们今天考试的同学，也是在 IT 写完题，然后帮我们开发。所以他就完全照里面他看到的东西，就帮我们开发这一套。对，因为我们跟同学的关系还不错。对，我晚上他说老师让我们帮你画这个系统。他就帮我们做出这个系统，然后完全一模一样。你看啊，像这个选的答案，专案组织里面专案团队将会怎么样？那对专案比较没有忠诚，不是没有固定的组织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跟着专案走，专案结束就比较没有轰的感觉啊，所以可能是这个答案。好，那你觉得怀疑这个 mark， 把它按下去，它会告诉你是 mark， 好吧？该把变成 mark。然后你要看全部的题目，就看 review， 看下去，它会秀出怎样？全部有200题嘛，然后总共200题，然后有没有完成？第一个栏位什么？那第二个是有没有 mark， 做记号，啊，所以你会看到这边有没有做记号，有没有打勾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如果觉得这题有问题，你会做什么事？再回来。OK， 好，那再来，所以你会做 review 完以后做什么事？拉到最下面，按结束，那算成绩，因为只写1题嘛。那考试成绩单就几乎长这样，啊，当场就是它会算成绩，马上就印出来，那跟赤脚招蛮像，那它就开盘，好，那就是依照大群组的分数配给你 ，OK， 所以成绩单就长这样，完全1:1，我们连成绩单都设计出来，然后那我们这系统还会帮你分析详细结果，每一题答案对还是错，然后在课本上的哪个章节再提醒，就知道你哪边比较弱。所以其实我们的平常测验至少有2次，我们有3次模拟考，有2次要在线上考，但最后1次在纸本。那为什么最后1次要在纸本？因为怕同学在家里考，那纸本就开始看书了，那考不准，不知道他成绩状况。那所以前面2次我们重点是让他练习什么？线上操作他可以模拟现场，知道软体怎么操作就好了。OK， 那至于他有没有看书比较 OK 的。但最后1次因为要结业了，我们要很清楚说他到底考到什么成绩。来判断说他可以考，不能考，多久可以考，这样理解。我们再是有3次模拟考，那有完整的就5周的课程，加上模拟考，这样不断的复习，然后跟实务上去结合，这样才有用。所以你们平常就会练习到完整的考试画面。OK， 所以软体操作应该是还好，那反而重点是那个观念有没有清楚比较重要。
那像它观念的话，应该电子业本来就在做反观念的情况，它只要名字对照起来，实物上可以衍生过去，那考试就容易多了，就不要一直去背，因为我们建议同学背。那甚至我们的考古题很完整，了解吗？我们考古题很完整，但是我们不愿意同学去背考古题。幸成我们那个最新的考古题，然后在我桌上还是几那边有拿一份出来，就是我们同学带出来考古题的题非常完整。那考古题教了吗？考古题，刚刚有帮忙画，回去可能再帮忙想一下。所以我们大概一般来讲，我们请同学考上的就是对啊，对，因为我那时候做了一些比较类似前面考过，基本上记忆题都我们同学考上以后，我们会把讲义，请他们再把里面有考出来的东西就做折页，画线折页把它画出来。然后另外我们就会收集它的题目，所以我们的考题非常完整。因为这一次3个人先去考，然后整理出来考就OK， 那这个看一下，那不要摸走哈，因为我们通常同学考完以后，我会直接批注答案，就像那个联考嘛，不是吧？马上老师会检验。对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所以这只是3个同学去考，我们就可以带出几页，16页的题目。所以我们通常1个月里面题目就已经出来了。你先看一下，就你会发现说，其实我们对同学的训练应该算非常扎实，所以对我们来讲，照我们的正常培训，考上不是问题。但是我们不要你去背，因为如果今天只是要背，讲难听的我根本不用开8周，以我们的考古题能力，我只要开3周，叫你背考古题，你就考上，这是最好赚的。但是这样培养出来的 PMP， 大概被我们这样1年下来，应该可以砍死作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我专不赔，而且我不用上题，我只要放 PPT 就好。OK， 我只要用课程1万块，那我不用出面放 PPT， 我可以学习市场，而且你们还一定可以考上。所以1年后就没有人要考 PMP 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只要来世新这边报名，花1万块，你就可以考上，而且不管是阿猫阿狗都可以考上。对，所以我们不喜欢这样去教 PM， 因为这样 PM 会害死台湾，是我们要做的。这样理解？那所以你看了以后，你会觉得压抑，就3个同学有办法带入这样的。记这样多，不是因为他印象记得多，而是因为我们上课就已经平常就已经告诉你这题目会考，对你来讲这就是本来就会的，所以他当然也很容易带出来。有差，对，所以你还要再把它记下来，然后是然后很厉害吧，对不对？所以重点是说，同学在过程中被我们就是我们要求跟训练是很扎实的，所以他进去很容易就把题目可以带出来。这样其实就凭记忆就可以把它带出这么多，就是这样。那刚刚有16页，就3个同学而已。但是从题库里面去挑说这题有没有，他们就回来想，从无到有，因为它这完全是新版，那旧版题，所以也就是说考试在考的时候，它就是同样的观念再换一个方式考。但是同样的题型，事实上在讲义跟过去的考古题都考过了，它只是在换个说法。我举例啊，比如说你们2个像董事长跟总经理坐飞机，我把你们2个分开各坐一台。那像他只是为了降低风险，那所以他要考一题啊，把 notebook 里面的资料分散到另外一台，再 copy 到另外一台，这2题有没有一样？这2题有没有一模一样？这2题答案是一样，都是减轻风险，但是题目不一样，但答案是一样。所以对你来讲，它只是换一个方式在问，呀，所以就是说这个题型几乎都在讲义范围，所以你只要观念清楚，考试太轻松，就很容易就可以考上。他怕的是你是死背，那为什么？因为你死背就进去说，老师我进去看没有看到有飞机，了解吗？没有看到有硬碟，这样懂吗？常常有些同学来找我说，老师奇怪这题为什么我会解错？看到 keyword 的时候，你看考古题，那飞机题没有考啊。把你气炸了，所以我们虽然有考古题，但是我们在考古题在前面的5周绝对不会出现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不要你去背最新的考古题，因为你开始不会像吃了迷幻药一样，你会想走偏方。那走偏方通常挂的几率很高，那我们是保证班，不需要你走偏方，我们需要你怎样跟书上配结合。来看一下有没有问题要问一下信哲，有吗 ？OK， 好，那信哲，谢谢你啊。然后那个下礼拜我们有约说要来做那个问卷，有没有兴趣来帮忙？有。啊，如果时间 OK 可以来帮忙一下。OK，这样，谢谢，我们再给他鼓掌一下。